海边舒适的窝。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。什么？临时盖好的房子？差一点就破新纪录了。反正很正点就对了。里面不但很温暖的样子，而且又安静，景观又美得不得了呢。这样的房子不知道有没有漂亮的海滩呢？当然有啦，那个海滩才美着呢。太棒了，陶乐比，你发现好地方了耶！哎，你们大家不想去看一看吗？哎，你们等等我呀，是我发现的耶，怎么可以丢下我不管呢？刚才好像有什么东西在动哎！喂，小伙，你在做什么啊？没有。你们看，就是那里。真的有哎！怎么你还在怀疑呀？看谁可以先跑到那里去。那我先走了。怎么可以这样呢？太狡猾了，是我先发现的耶！哇，好大哦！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大。竟然有这样的地方，我以前都不知道哎。好像有谁在那里耶。是婆婆他们呢，害我们跑得这么快。不会吧？装睡也会痛的？原来如此，难怪啊！刚才我觉得好像有什么东西在动哎！太可恶了，一定是偷听我们说话才早我们一步的。哎，你们快点起来啦！不起来就瘙痒了。看我的！果然有效哎！做什么嘛？讨厌，搞什么鬼嘛？怎么了？人家睡得正舒服哎！哼，不要再装了！你以为你们现在装睡就可以骗得了我们大家吗？你说这话是什么意思？睡吧，睡吧。你还睡呀？刚才啊，你们3个人一定是偷听到我们说的话了，然后就先跑过来了。才不是呢！这个地方从以前开始就是我们的。啊，这个沙子热热的，好舒服啊！这里的风好冷哦。你们从什么时候有海边的房子了？从出生就有啊。昨天、前天。哎呀，被拆穿了，真是的。哎，那是什么？什么啊？哇，那是金鱼耶！该不会是鲨鱼吧？哎，你们看到了什么啊？是恐龙！不好了，快往这边来了！是恐龙？真的吗？你们居然骗我们！嘿嘿，彼此，这样总算扯平了。这个时候可以依靠的人就只有汤米啦。好舒服哦！暖暖的感觉让我好想睡一觉。我好想永远都住在这个地方啊！这是我们的地盘呢，不是你们的。好像要下雨了哎！不赶快回家的话，会淋到雨哦。嘿嘿，我才不会这么容易就上当呢。汤米，我们赶快找地方躲雨吧！快走，下雨喽！下好大的雨哦！快走！
啊，人家很想睡嘛，哥哥。对呀，七早八早的拉我们去沙滩，这样不是更好吗？这样就不会有人跟我们抢到海边的房子啦。今天请妈妈做点心，让我们带去，就可以待上一整天了。我要好好睡一觉。哥哥，我们到了耶！还没有人来耶。那是什么？好狡猾哦，竟然用这种东西占位置。等一下，怎么了，哥哥？有没有听到什么奇怪的声音？奇怪的声音。是什么？该不会是怪兽吧？怪兽！笨蛋，不要推我！不得了了！有一个人昏倒在这里。我跟玲玲先走了。你们两个等一下嘛，我们搬这个很重的耶。刚好，不要掉下来啦。哎，你在看什么？在那边有一艘船呢。叔叔，我们听到你肚子叫声，还以为是怪兽呢。啊，总算有力气啦！哎，叔叔啊，你到底从哪里来的？你为什么会昏倒在这里呀？哦，是这样的，我是捕鱼的，在出海的时候遇到了大风浪，才会被海潮冲到这个地方来的。哎，听起来好刺激哟！如果没有被你们发现，我不知道现在会变成什么样子呢。这个便当好不好吃啊？那个叔叔是谁呀？奇怪，没有看过他耶。我呀，是从南方的一个小岛来的。我所住的那个岛啊，是个很小很小的岛屿，只有我跟我的儿子2个人住在岛上面。哦，好可怜哦。你到现在才到？是啊，那叔叔，您的孩子不就没有朋友了吗？附近的大岛上面是有几个朋友了，不过大部分的时间就只有我们2个人而已。所以如果他知道我和你们一起聊天，一定会非常羡慕的。你们一定有很多朋友吧？我的儿子啊，一定在担心我了，我必须要赶快赶回家才行。你们是不是在找船呐？哦，谁是谁？刚才是谁在说话？原来是你们呢。哎呦，我们知道船在哪里呀？快点过来呀，让我带你们过去吧。你们看，就在那里。哦，你们帮了我一个大忙哎。那么我要走了，谢谢你们的照顾和帮忙，谢谢。再见，叔叔，要感谢啊！哎，巧虎，叔叔，这个送给你儿子。啊，谢谢你。哎，叔叔，这个也送给你。哥哥，那是我的耶。哦，谢谢啊，我儿子啊一定会很高兴的。谢谢你们大家。再见，小心啊，小心点啊！再见，好，保管那个竹蜻蜓哦。谢谢，再见，再见。再见。那位叔叔应该已经平安到家了吧？到了啦，他现在一定正跟他的儿子在说我们的事呢。哎，你们3个，我们今天就一起在海边的房子玩吧。一起？好哎，就这样吧。婆婆，好吧，谁叫我要告诉叔叔说我们是好朋友呢？快点过来！糟糕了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房子又被占据啦！啊，这次又是谁呀？这里变成新天屋门的游乐场了。
说这话是什么意思？睡吧，睡吧。你还睡呀？刚才啊，你们3个人一定是偷听到我们说的话了，然后就先跑过来了。才不是呢！这个地方从以前开始就是我们的。啊，这个沙子热热的，好舒服啊！这里的风好冷哦。你们从什么时候有海边的房子了？从出生就有啊。昨天，前天。哈哈哈！哎呀，被拆穿了，真是的。哎，那是什么？什么啊？哈哈！哇，那是金鱼耶，该不会是鲨鱼吧？哎，你们看到了什么啊？啊，是恐龙！不好了，快往这边来了！啊，是恐龙！真的吗？刚才好像有什么东西在动哎。喂，小伙，你在做什么啊？没有。你们看，就是那里。哈哈，真的有哎！怎么？你还在怀疑呀？看谁可以先跑到那里去。那我先走了。怎么可以这样呢？太狡猾了，是我先发现的耶！哇，好大哦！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大。竟然有这样的地方，我以前都不知道哎。海边舒适的窝。什么？岩石盖好的房子？差一点就破新纪录了。反正啊，很正点就对了。里面不但很温暖的样子，而且又安静，景观又美得不得了呢。这样的房子不知道有没有漂亮的海滩呢？当然有啦，那个海滩才美着呢。太棒了，陶乐比，你发现好地方了耶！哎，你们大家不想去看一看吗？喂，你们等等我呀！是我发现的耶，怎么可以丢下我不管呢？你们居然骗我们！嘿嘿，彼此，这样总算扯平了。这个时候可以依靠的人就只有汤米啦。好舒服哦！暖暖的感觉让我好想睡一觉。我好想永远都住在这个地方啊！这是我们的地盘呢，不是你们的。好像要下雨了哎！不赶快回家的话，会淋到雨哦。嘿嘿，我才不会这么容易就上当呢。汤米，我们赶快找地方躲。好像有谁在那里哎！是普普他们呢，害我们跑得这么快。不会吧？装睡也会痛的？原来如此，难怪啊！刚才我觉得好像有什么东西在动哎！太可恶了，一定是偷听我们说话才早我们一步的。哎，你们快点起来啦！不起来就瘙痒了。看我的！果然有效哎！做什么嘛？讨厌，搞什么鬼嘛？怎么了？人家睡得正舒服哎！不要再装了！你以为你们现在装睡就可以骗得了我们大家吗？